哥哥，我现在很想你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要说什么。一句我想你，道出无尽的思念。连体婴哥哥张中仁跃出脑干出血猝逝。在告别追思音乐会上，一张张的旧照片又勾起了弟弟中义的许多回忆。在有一年921地震的时候，那时候摇晃得很厉害，哥哥就是突然抛在我身上说：“弟弟，你不要怕。”这件事情一直到现在我都是无法忘怀的，这是最让我永远印象最深的。这对双胞胎连体婴在1976年12月出生，三岁的时候接受分割手术，成为亚洲第一对成功案例。之后哥哥中义到北市环保局任职超过20个年头。中仁在生前曾经讲过，希望自己身后能够采树葬的方式，以充分体现对环境跟生命的爱惜与尊重。这就是中仁对我们的大爱。兄弟俩从出生到成长过程，也许不是很顺利，也许要比正常人辛苦好几倍，但他们总是保持乐观正向的态度，绝对担当得起生命斗士的称号。你后面多活的，你就要好好利用你们的生命。对，那哥哥很棒，哥哥常常在做一些公益活动的演讲，超出我们的想象。不管他们的生命力，他们的活力，他们那种乐观的这个生命的态度，还有这种回馈社会的这种心情，我是都很佩服了。弟弟中义预计开始筹划40周年纪念活动，会搜集哥哥的画作，举办相关展览，要把那份爱与感动延续下去。大爱新闻黄怡杰、邓英中台北报道。